当不大，你讲价格再好，不是同款意思。农民正在田里苦叹，过年期间寒害和雨灾影响，洋葱长不大。每年的三到四月是屏东洋葱的产季，农民正在为收成所苦。不过有粉丝专业爆料，突然有大量越南洋葱进口。三月八号这天，一口气进口了1313吨。不过越南洋葱的产季是每年的5到8月，根本还没到时期，哪来的这么多进口量？引起质疑，是不是一年四季都有产出的中国在洗产地？我们都会来紧盯所有的这些事项，那目前为止没有任何的证据，但我们还是会跟越南方面来积极的联络。农委会统计，去年越南洋葱进口8452公吨，但今年光是一到二月两个月时间，洋葱总进口量就来到4020吨，其中越南进口的洋葱就占了2116吨，超过一半以上。去年3月20日，国产洋葱平均成交价每公斤11.44元，今年国产洋葱和进口洋葱一样都同步上扬，国产洋葱价格飙破23元。现阶段价格似乎没有受到进口量影响，不过还是让农民很担忧。刚好我们现在文中的洋葱正在采收，那你如果又遇到进口的话，像去年就是这种情形，去年文中洋葱价格会比较低。希望哈，我们中央单位哈还是可以控制，这个相关地区的一个进口的一个情形哈，来避免我们当地的农民的一些收入哈受到影响。为了维持国内农产品的竞争力，避免受到冲击，台湾现行对中国830项农产品进行进口管制，洋葱就是其中一项。越南洋葱非产季却爆量，深陷洗产地争议，还缺乏关键证据。镜新闻陈怡君、郭俊瑜、孙盈毅采访报道。